声音 Gagbo 的。那么今天非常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一起提前过这个圣诞节，希望大家可以尽情的享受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将以十月初发行的最新专辑 Merry Christmas to You 里面收录的乐曲为主呢，为大家演奏。那么同时呢，这也是我们第一次在日本现场演奏的圣诞乐曲，那么就请大家慢慢的欣赏乐坊风格的圣诞乐曲。并且呢，我们也希望呢，能够在这么好听的圣诞曲中呢，和大家度过一个美好的夜晚。